停车。立刻撤退。 正如你所料，我们在公共租界地发现了一个发报机的信号源，正要锁定它位置的时候，信号突然中断了。什么原因？还不确定，有可能是发给对方以后再等回复，还有种可能，对方收到情报，终止了行动。马上封锁这个区的所有出口。我派人增援你，继续监听，看他们有没有再联系。5分钟之后给我电话。是。 76号雷达车正在搜索信号源，穆局长下令，从现在开始，任何人不能再使用发报机。情报可靠吗？绝对可靠。他们现在已经封锁了公共租界的所有出口，一定是找到了重要的线索。牧羊人应该暴露了。咱这第9处里边有只老鼠。 还是只大老鼠。公共租界也是外国人聚集的地区，也正是牧羊人藏身的最佳地点。山田良子已经打电话回来，现在可以确定，我们的行动已经泄露出去。牧羊人是收到情报后，仓促中断了与重庆方面的联系。这个人从我们这儿窃取到情报，然后直接通知牧羊人切断联系。 那可以肯定，这个人的身份是共产党。他很可能就是姚策的上线，正是我们要找的那个人。这次行动除了抓捕牧羊人，把这个人也要挖出来。如果我们把牧羊人逼入绝境，他肯定会出手相救。这次会谈他们不会放弃，如果牧羊人有的危险，他们一定会来营救。 为了加快他们的行动，你要把动作搞大一些，他们越早收到情报，对咱们越有利。把网张开了，等他们来。我会进行地毯式搜索，最多2天之内一定能抓到牧羊人。至于共产党的卧底，这也是您安排我跟沈处长一组的原因吧？包括那个人道员。 也不能放松任何警惕，现在每个人都可能是共产党。是。What happened? 不可以，我们已经戒严了。What happened? I need to get back 对不起， home. 对不起，不可以。 Why? 这是公共租界的地图，现在已经锁定牧羊人就藏在这个区域。这个地区一共有3个出口，我们要进行地毯式的搜索。现在我来布置一下任务，任主任，你和你的人负责东北出口，是。霍飞和沈处长负责西南出口，是。这个地区已经开始戒严，我要你们把这3个出口全都封死了。 只能进不能出，尤其是外国人。那第3个出口呢？山田少佐已经封锁了。现场行动总指挥由霍飞担任。任何行动都要听从霍飞的指挥。擅自行动不服从命令的，都将受到军法严惩。我要你们把这个地区翻个底朝天，一定要把牧羊人找出来。行动吧。是。 你有没有
有能力保障会谈顺利进行。有，请校长放心。美国人现在对我们是咄咄逼人，我等你的好消息。是。校长非常重视这次会谈，要求务必按时进行。是啊，如果会谈还没开始就出了问题，你我的政治生涯也就宣告结束了。他们已经把我们困住了。发报机既然不能用，他们下一步一定会展开地毯式搜索，敌人应该很快会找到我们。我们不能这么等死。林队长，给我100枪吧。上级既然不让我们使用发报机，他们就一定会想尽办法组织营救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绝不放弃。请你相信，我们一定会安全地把你送出去。还没等我们回复，联络就中断了。看来这次会谈的时间和地点现在还不能确定啊。是，就是确定了也没用。现在的牧羊人被76号困住了。校长刚才来电话，明令必须要让这次会谈顺利进行。我估计啊，76号不出2天就会把牧羊人搜出来。如果牧羊人被抓，那重庆和苏联的关系彻底完蛋。到时候最倒霉的是谁？我们军统、幽灵，还有执行这次任务的弟兄们，是不是？怎么办？罗峰，你看看，你能不能把牧羊人从76号的包围圈里救出来？他们布好了天罗地网，基本没可能。是，难，我知道。但这是校长的死令啊！再说，我们都是军人，本身每天都活在刀尖上。就算为了幽灵的弟兄们，也算为了我吧。你看你能不能铤而走险？我说现在放眼望去没有别人呢，去准备一下吧。明天上午10点，把牧羊人带到幽山公馆，让他和特派员准时会见。如果有什么问题，你可以跟左教官说，我这里全力配合。我看就这么定了吧。陆峰，这次事关重大，校长在等着我们的好消息啊，就拜托了。啊？是。时间紧，任务重。赶紧去准备吧。现在去救牧羊人，就等于去送死。你连他的位置你都确认不了，你怎么救啊？就算你确认得了位置，闪光他们已经埋伏好了，就等着一网打尽呢，你根本就救不出来。蓝冰，你的话他最听，你说说你的意见。
我同意华翔宇的看法。76号已经封锁了公共租界的3个出口，并且调动重兵把守，接下来就会进行地毯式搜索。他们是有备而来的。如果现在去救牧羊人，就相当于去送死。你们都知道，公共租界区域不大，如果他们继续搜索下去，明天天黑之前，他们就会抓住牧羊人。我们没时间了，而且这是死命令，我必须要去救他。那你告诉我怎么救？你怎么确认他的位置？你不说清楚，就算违抗命令，我也不会同意你去的。他说的对。如果我们没办法确定牧羊人的位置，进去了就是白白送死。其实我现在更担心的是沈处长的安全。什么意思？闪官带来雷达车，除了追踪牧羊人，还有一个目的，就是想看一下雷达车的情报会不会泄露。中共的电台很可能收到了情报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是沈处长联系了牧羊人。你是说处长暴露了？至少引起了闪官的怀疑。闪官现在至少可以判断出他们行动泄露的原因是出于他们自己内部。所以，如果我们能联系到沈处长，就能确定牧羊人的位置。只是难点在于，怎么不让沈处长进一步暴露？你是不是已经有方案了？只有一个办法，你去联系沈处长，确定牧羊人的位置，我去吸引他们的注意力，给你做掩护。我不同意。你本来就是他们的目标。如果我带牧羊人逃走了，你怎么走？我的任务就是救牧羊人。我的任务是保证你的安全。除非你告诉我你怎么能安全撤离，不然我绝对不会配合你冒险的。局长，以闪官现在的布局和野心，陆丰这次去，恐怕没有活着回来的可能。校长既然这么重视这件事，只能让陆丰去硬闯一下呀，要不然怎么跟校长交代呀？校长那么重视，这次和苏联人见面，到底是真合作还是假合作？你是真不明白还是假不明白？我愿听局长教诲。玉香桂战役失败以后，美国人取消了对重庆政府的军事援助。校长这次和苏联人会谈，目的很明确嘛，就是要把目光让美国人重新回到谈判桌上来，取得再一次的援助。跟苏联人见面就是为了加大筹码呀。美国人当然不希望我们跟苏联人合作了，这大家都清楚。所以校长是在演戏，但这戏还得往真了演。这也许就是陆丰的命吧。不一定。陆丰是个人才，很有可能能够顺利地完成这个任务。不可能。我们和牧羊人断了联系，他无法确定牧羊人的位置，怎么救？就算他找到牧羊人，他也无法走出闪官的包围圈。我们是需要他和他的队伍把牧羊人带回来，至于他和他的队伍回得来还是回不来，那得看他和他的队伍的造化。局长，
那如果他很幸运地救出牧羊人呢？你是说幸运？我从来不相信幸运。如果他能够顺利地把这件事情完成了，那问题就更严重。您是想借刀杀人？不，我非常愿意相信他，但是没办法，他是繁星计划名单当中的第12个人。你面对的不只是闪官，还有木西河这边。你想过吗？不管是成功还是失败，你都有可能成为木西河的替死鬼。我知道，但是我没选择。如果我抗拒命令，事情的结果不会比我去冒险要好。所以，既然两边一样危险，还不如去拼一下。你想过我吗？当然，但是这次真的没办法了。我想过了，如果我出现在现场，他们不会马上打死我。要开枪，他们也一定会等我找到牧羊人之后。牧羊人就在那个区域，打死你，他们照样能找得出来啊！我赌上官不会这么做。我和牧羊人他们都要，而且他并不能100%确定牧羊人就在那个区域，所以他们一定会等。其实这就是一次心理战，我并不是没有机会。蓝冰也同意了。同意了。我不相信。明天，只有所有人一起配合，我们才有可能完成这次营救计划。你怎么确定牧羊人的位置？我不需要确定牧羊人的位置，我们只需要打破闪官的布局。你决定了？我需要你的支持。
辛苦了，沈处长。如果沈处长是牧羊人的话，你会怎么逃脱呢？挺难的，还真得好好想想。那你会不会觉得有人要来救牧羊人？会啊，而且来的人一定是置生死于度外的人，但也是徒劳吧。哼，如果有人暗中相助呢？那就不好说了。我是霍飞。队长，陆枫来了。你确定吗？确定，他正朝你这条街道靠近。先别动，等我命令。是。陆枫出现了。陆枫突然出现，肯定是为牧羊人而来。盯紧他，先不要动手。等牧羊人出现，一起收网。是。抓不抓？现在是抓陆枫最好的时机。别担心，沈处长，他肯定是来救牧羊人的，跑不了。现在动手，就打草惊蛇了。
你最终还是跟着长官，为日本人卖命了。咱们俩都一样，你选择了陆枫，也不管他的身份，就认定跟他一辈子，不是吗？离开闪官，你能离开陆枫吗？陆枫跟闪官不一样，闪官是繁星计划名单上的日本间谍，陆枫也是。我最起码有自知之明，而你在自欺欺人，陆枫把你骗了。陆枫也是繁星计划名单上的人，他就是你口中的日本间谍。我希望我们以后不要再见面了。战船上说，陆枫应该只是个诱饵，应该还有其他人配合他营救牧羊人。其他人？货都在这儿了。牧羊人该出现了。
等你很久了，牧羊人。计划的不错呀，差点就被你骗了。把枪放下！枪放下！不然大家一起死，那就一起死！来！退后！退后！人呢？华夏女，堵住所有出口，快点！快！哥，华夏雨呢？他没回来。他让山月给你带了句话，说他很安全，晚点再和我们会合。我是这次会谈行动的中共负责人连青。你好，主要负责牧羊人的安保工作。陆峰，这是苏联的会谈代表牧羊人。这次多谢你们，促成这次会谈顺利进行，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你们收到我们发出的时间地点了吗？收到了，上午10点，幽山公馆。对不起，这次行动的失败，主要责任在我。陆丰和牧羊人跑了，我们还有机会。处长有共产党的下一步行动计划。陆丰救走牧羊人是为了会谈，只要盯住了会谈，就还有机会将他们一网打尽。1个晚上能准备好抓捕方案吗？能。
但是时间和地点，行动之前我会告诉你们。是。我知道了。怎么样？陆枫还真的把牧羊人救出来了。他怎么做到的？他是怎么知道牧羊人的位置的？这是这次营救行动里最大的难点呢。我觉得，听听陆枫的解释。不必。任何解释都是合理的。看来，这次会谈不仅仅是一次会谈了。没想到会接到你的电话。有件事情，我想请哥哥帮忙。关于陆枫，你怎么知道？义父最近总是提到你。不管怎么说，你还是回来了。我这次回来，只是想请你们帮个忙。说吧，我会全力以赴帮你的。关于繁星计划的名单，你想知道什么？名单被溢出来以后，穆希赫不仅没有信任陆枫，还在遥测事件之后对他更加提防。我想知道为什么。因为陆枫在繁星计划的名单上，他是名单上的第12个人。不可能！我可以用我的性命保证。